上两节课跟大家介绍了痰饮病的总的治法，当以温药和之。其次呢，讲到狭义痰饮病的辨证和治疗。那么痰饮是停留在胃和肠的，有的人呢，他是在肠的，饮邪在肠的；那有些人呢，他是胃和肠都有的。这个就是在位置上来看，从人体的正气和痰饮的肾微来去区分呢。如果脾肾阳虚的症状比较多，而痰饮的症状比较少，微饮短气的，或者是心下胀满、脾满、目眩、腹泻、便溏、饮食不振等等这些脾胃虚弱的症状，或者是出现一些肾虚、腰痛、助冷、小便短少，这些肾虚的症状明显的，而痰饮的症状不多的，这个时候我们必须要注重调补脾肾，也是用温药和之的原则。它的代表方就是苓桂猪肝汤、肾气丸。如果饮邪比较盛，它又积在肠间，而且有上逆的，表现为脐下有积，假令少人脐下有积，吐涎沫而癫痫，这个呢是五苓散症。如果饮邪积聚在胃肠道都很多，出现了心下痞坚，还有呢就是腹泻，其人意志力，力反快，注意这个力反快三个字，那就是一个实症，不是虚症啊。所以很多人都会把实症当虚症，就是辨证的要点在于力反快。这个是饮邪借实的。但是也有的人呢，饮邪停留在胃这个肠道，而且呢饮邪积久了，化热了，那又是什么方呢？我们今天就接着讲29条。腹满、口涩干燥，是肠间有水气，己焦利黄丸主之。那么这条原文它是讲饮邪呢积在肠间，而且积久化热了，那么它的治法又不一样了。从哪些方面、哪些症状可以知道这个病人的饮邪已经化热了呢？腹满，这个腹满呢是水饮停留在肠间，而且呢水湿停留就会产生什么问题啊？气机怎么样啊？积滞，饮停气滞，所以这个腹满。
那么如果这个饮邪化热了，这个腹满还会带来什么问题呢？它化热了，大便怎么样了？大便会秘结的，或者是大便是很不爽快的，便溏啊，虽然便溏，可是不爽快，拉不出，拉一点点，这个是饮邪化热的表现啊，也就是说腹满便秘，有的人呢严重一点，他便秘，大便拉不出了。口舌干燥，这个口舌干燥呢，可以是因为气滞以后呢，气遇久怎么样，它就会化热，气遇日久就化热，就化燥，化热了以后它就容易化燥，于是呢就出现津液不足了啊，这个津液不能够，没有什么津液上存于口，出现口干舌燥。一个腹部胀满、口干舌燥，而且小便又短少的病人，同学们，你们认为这个一定就是几焦粒黄丸症吗？我说不是，这个小承气汤大承气汤症，你说可不可以？可不可以？对呀，阳明里热湿症，它也可以便秘腹满，也可以口干舌燥、小便短少，是不是？那这个病人，你说他是一个水饮化热的病人，你怎么诊断他是有水饮呢？而不是实热以数时结在大肠阳明呢？还有一个症状是什么？对，水走肠间，粒粒有声啊。此肠间有水气这几个字，就说明病人呢有水走肠间，粒粒有声的症状，就是第二条原文所讲的其人数肾精少，水走肠间，粒粒有声，这个是诊断痰饮病的一个很重要的根据，不然你就不能用，你就不能用祛湿的药啊，是吧？所以呢，有这个症状的出现，说明它是水饮的，水饮，而且呢，既久就气滞了，而且化热了，伤津了。这个时候，一方面又有水，一方面又化热了，怎么办呢？张仲景给我们用一条几焦粒黄丸，它用来干什么呢？是用来攻逐水饮，两便分消，两便大小便。对了，攻逐水饮，两便分消的所以病人出现这种化热气滞的情况下，除了以这3个主症以外，经文都是强调主要的症状先告诉你，还有很多症状他没有告诉你的。小便怎么样？小便会短车，是吧？所以呢，这条方它用黄芪和焦木，就是树胶的那个胶地，那个胶木，那么它有什么作用呢？有利水利小便的作用化气利小便的作用，因为它是偏温的。而黄芪呢，它能够走12经脉12经守住阳明太阴12经它都走，
它能够呢利水，还能够兼有祛风的作用。有没有祛风作用呢？有的。它不单只能走12经，所以前面这个进食业病篇，食病属于表虚有实的，用什么方啊？防己黄芪汤。防己黄芪汤里面，它用防己是一个主要，就是它风水表虚症。为什么能够治疗风水呢？因为防己有利水祛风散邪的作用，在这里呢，主要起它的这个利小便的作用，消水肿的作用，消水的作用啊。所以防己焦木来新鲜苦泻燥饮以前，前是什么？前因，使饮邪呢通过利小便，使饮邪从小便而出。燥饮以前有利尿的作用。其次呢，它用葶苈子和大黄呢攻坚泻脓。我们知道葶苈子是吗？泻肺气，是不是啊？通水气、泻肺气的啊。因为肺为水上之源，不论这个痰饮停留在肺还是在肠间，我们都可以考虑用泻肺的方法。因为肺有什么作用啊？肺是水上之源，它有宣发有肃降的作用，是吧？虽然饮邪停留在肠间，可是肺气不能下行呢，它水湿也不能够顺利的从小便而出。所以我们一方面泻肺气、通水气，第二个方面呢，大黄泻热、通便，所以又叫做足饮以后，后就是肛门、大便，使大便通畅啊，使饮邪从大便而出，使热邪从大便而出，这样就可以避免呢饮热敷结了。所以这条方在临床上，我们抓住要点，运用这条方。第一，在病机上要抓住饮热敷结。饮热敷结，敷结在哪里啊？胃肠。其实胃和肠都可以的。在症状上，我们抓住这几个：二便、二便不利，也就是说大便不通畅，小便短少不通畅。所以呢，就可以通过这条方呢来泻大便、通小便。所以这条方它又有一个什么作用呢？有它有先上焦、先通上焦、运行中焦和导下的作用。
就是使水饮呢从大小便下至下焦，是吧？使大小便从大小便排出，它有这个作用。所以这条方呢，临床上啊用来治疗啊很多奇难重症，包括不完全性肠梗阻，包括这个严重的肝硬化腹水，出现大小便不利、腹部胀满、隐热结以下焦啊，以及一些呢这个不完全性肠梗阻。山西省啊有一个叫做张文礼，他这个老大夫呢，对于这个伤寒金匮的方非常熟悉，而且他运用这条方来治疗很多奇难杂症，而且是大病重病啊，所以这条方呢是临床上很好用的方。前几年呢，我们还没有六内科还没有分成六内八内的时候，就是前年，我们病期呢收了一个病人，是女的，48岁，一次感冒以后，她呢后来感冒好了，感冒发烧好了，可是呢逐渐出现咳嗽、胸满，不能平卧。结果呢 X 光一透视说他有胸水，而且呢这个胸水发作的很快啊，使到他逐渐的出现咳嗽不能平卧，只能够坐着靠着后面啊靠着这个棉胎来休息。那么进院以后呢，通过检查就发现了他大量的这个右边啊大量的胸积水，而这个病人呢还出现什么呢？腹部胀满，大便溏而不爽，有时甚至是没有大便啊，胃口不好，有时候呢还恶心、呕吐，腹部也浮肿，而且两个下肢呢也浮肿，算比较严重的。那么进院以后呢，我们的主管医生呢就曾经跟他抽胸水啊，抽了多少次呢？10次，抽了10次啊，抽了它又长回来，抽了它又长回来啊，而且呢蛋白检查的蛋白血蛋白呢偏低，所以给他补了蛋白，补了蛋白以后小便还是不多，用利尿的药也不行，最后呢出现小便短少而大便4天不通，所以主管医生就叫我去看，廖老师你来看看这个病人。我说什么病人？他说是大量的胸积水。一看他呢，跟他交谈，问他有什么不舒服，听他讲话呢，声音很细小，短少，好像有气无力。然后呢，便溏但是不爽。他说我去看的时候，他说我4天都没有什么结大便，腹部很胀啊。我问完了以后，口干舌燥这些有了，小便短少有了。后来我问完了以后，我就准备想走了。后来这个病人呢就讲了一句话，他说医生，要是我有汗出就好了。他说我说
怎么样？你没有汗出吗？他说，自从发病以后，我没有出汗，没有出汗。这一句话呢，给我一个很大的启发，说明他的什么问题呀？没有出汗了，说明是一个表实肺气受到风邪的困扰啊，所以这句话给我很大的启发。我认为会诊完以后，我们就回去这个讨论，在办公室讨论。我认为这个病呢，自从外感以后，第一个首先就是肺气闭郁啊，没有及时的这个跟它缩血，没有宣肺，纵使它热退了，但是表邪仍然未去。第二呢，中气不足，脾胃虚弱啊，这两种因素的共同作用下，肺不能够通调水道，不能够宣发，又不能通调。第二呢，脾胃不能够虚弱，不能够运化水湿，所以使到这个水湿呢，现在即以三焦、上焦、中焦不胀，下焦小便短少，下肢浮肿。所以我认为是三焦都有痰饮水湿的病人，他讲话的力气又短少啊，按他的脉象呢，沉细而有力的，细滑有力的，所以我认为是一个脾虚水健运失之。第二个呢，肺宣发和输降功能失之。